花过嗓子要聊过来的。电影《南方车站的聚会》上映以来，收获了不俗口碑。除了胡歌、桂纶镁等人的精湛演技之外，影片的视觉和声音也是颇具亮点。本期幕后，我们就跟随主播罗曼一起去感受声音的魅力。大家好，我是南方车站聚会的声音指导张扬。那其实这一次看了影片之后，感觉整个的这个声音方面特别有特色。导演是提出一个什么样的要求对于声音这块？有些时候可能只是很具体的，这个噪音是不是太大了，这个台词清楚不清楚，或者有一些，比如说我们用的微冲的道具枪是不是要录一下，这个导演有时候会特别的提醒我们。替我老婆顶5岁，打30万伤心，包你满意。这次的合作在您过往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经历当中，算是难度很大的一次吗？我一直盼望这个难度大一些的因为确实难度很大，很随意的使用，因为它可能会破坏你对剪辑那个叙事结构的判断，尽量以同期声的基础去出发。这次的难度呢，它来自于很多时候都是发生在夜里。尤其是让我印象特别深刻的有个桥段，在市场追杀的一个过程当中，最开始是很安静的这样的一个环境，然后突然会有爆米花崩爆米花的那个声音。对，我特别喜欢那个第一声爆米花的声音，是一个开始之。其实现场录下来的那个爆米花的声音，当时没有那么强，但是我是看到华华真的是被吓了一跳。他跟刘爱还有杨淑俊要在那儿，然后又有可能会有很多警察，对，他们心里也是紧张，所以就那儿很过瘾。所以我在混音的时候又加了很多重低音，又把它频率调的空间调的更响一些，所以这也是导致我一开始就整个从跳舞音乐进来，它有一个整个的平衡。那个小段了，我更想突出的是音乐的宽泛和那一声的打破。下一个又是爆米花的来打破。还是刚才那个，吓我一跳。刚才那2声爆米花，虽然我看过这部影片，但是刚才看的时候依旧是给我吓了一跳。很嘈杂的声音，但是能感受到的是，整个情节、整个气氛的这样的一个紧张感，每个人都像惊弓之鸟一样。那爆米花也是一个很现实的声音，但是恰恰我们因为有了这个很现实的元素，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元素去围绕这个东西去帮助整个这个场景的剪辑啊，包括到后面的混音，我们可能多了一些支撑点，去吸引观众往哪儿去体会这段叙事。你比如说到最后泽农被击毙的时候，他其实也是一个罪犯，也是一个自己救赎自己的那种观念，所以我们输的是什么情？我们可能最后就是符合这样一个场景和光线的一种声音的情绪。你比如说有工地的施工声，然后潜移默化跟一些蚊虫、水声，包括它那种血流出来的感觉，有点黑暗，有点神秘的感觉。毛泽东是周作龙。因为我作为观众的话，其实我是没有听出来这是有设计的，但是我能感受到的是，它整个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声其实是带一点点悲怆的这样的一个情感色彩，但是又不是很刻意的去渲染这样的一个感觉。这个元素您是怎么发现的？它附近有一个很大的工地，晚上了也是他们在施工的时候，我就是先录着，我就是想采一点附近的声音。那个声音当时听就非常好听，我觉得那个声音有点像一些真的是号角。中混的时候了，导演也给了我一个更明确的方式。自然都打完嘅，好忙。那
其实刚才我们看到的，包括听到的很多声音呢，是我们在现场采集的，这是回来之后可能很难去后期制作的。但是我发现有一些声音，就比如拳拳到肉，或者是击打的这样的一个比较近的这样的一个声音，其实是我们在后期做出来的，是吗？您说的这个在声音后期里边很重要一个，又是很细腻的一个工作。这个有很多部分是来自于拟音的这个环节。你比如说一会儿我们可以做一个实验啊，我可以给你一个采样器的脚步，你看你一个手指头敲，它可以敲出不一样的音色。这个声音感觉有一点点机械化，然后还有一点点像踩在沙子上的这样的一种感觉。对。你比如我们现在要做，就是从这个镜头进来，从慢慢走一直到跑。这个可能这个难易程度相对来讲比较适合我这种初学者。是的，你比如说我可以把原来演员的脚步关掉。好。会弹钢琴是吧？我会弹钢琴哦，你做的特别好。真的假的？哇，谢谢。这个只是让你体验一下，就是在采样器是这么做，但我想跟你说，就是倪英老师那儿做肯定跟这个是完全不一样。可以做个游戏或者布置一个任务啊，就是我想给你一个录音笔，你可以这些天去随便的录一些东西。应用在什么场景呢？只要是你觉得有意思，我可以把它混回到这个影片当中吗？影片当中，你看看有什么不一样的感觉。好，这个交给你了。谢谢老师。南方车站的聚会用环境声代替背景音乐，在细微之处营造氛围。在下期节目中，我们将带您走进拟音棚，揭秘想象力丰富的拟音师们是如何利用意想不到的道具进行创作的。敬请期待。Hello， 大家好，现在呢，我正在寻找声音的路上哈。大家可以看到，我来到了一片正在施工的工地当中，可以听到在这里，声音是非常的丰富，由远及近，而且有不同层次的这样的施工的声音，而且我相信呢，可以应用到《南方车站的聚会》这部影片当中，和它其中所呈现出来的一些声音的气质是非常融合的。那下面就一起跟我去寻找一下吧。